相关话题，我们马上来连线台北演播室，张雷，把时间交给你。好的，贺楠，就今天的话题，台北演播室邀请到两位嘉宾来跟我们一起解读，一位是台湾的时事评论员张友华先生，友华大哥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一位是时间大学的江明星教授，教授好。张磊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看到今天是岛内的2016选举进入倒数第99天，但是国民党这边呢，选将是谁还没有敲定。据说呢，国民党大佬关中已经出来协调了，但是目前朱立伦和洪秀柱在中常会之后还是没有能够坐下来好好沟通。不过呢，昨天洪秀柱是已经定掉了三个绝部，那么外界看来呢，洪秀柱是打算退一步了。友华大哥怎么看？撤换洪秀柱是国民党高层的共识，而这个共识它也附带了三个条件，就是第一个，由朱立伦披战袍代表国民党出征，那第二个，副手要由朱立伦自行决定，然后第三个，就是关于洪秀柱出路的安排是授权党中央来协调。党中央的三个条件都已经讲得这么的清楚，局势已经不由洪秀柱来决定。除此之外，那更重要的，从民调也显示的，就是说朱立伦出来，虽然他北部的票源没有回升，但是中南部的票源已经回升，所以当基本盘逐渐回笼而流向了朱立伦之际，我想洪秀柱的未来大概就是到此为止。根据今天中时的最新民调，蓝营呢有53%是希望朱立伦来选，那么只有38%希望洪秀柱继续选，也就是说这两个人的差距还是蛮大的。不过呢，今天我们也看到洪秀柱的幕僚有放话说洪秀柱绝对不会当副手。教授你怎么看？对洪秀柱来说，他如果当副手没有意义，那朱立伦也不会。当然洪秀柱现在提出三个条件，我同意友华刚说的，这个势已经不在洪秀柱这里了。洪秀柱的意思就是，我已人尽，等你意志，你要给我一个足够的交代。我人尽，你要意志，你的意志就是面子跟里子都要做足了，那至少这一场抽梁换柱他才能够圆满的落幕。所以看起来到目前为止呢，国民党的选将组合呢只剩下三种可能，一种是朱红配，一种是红朱配，第三种呢就是洪秀柱完全出局，而朱立伦另找副手，比如说再找一个中南部的。那目前看起来哪一种可能性最大？我们先讲第一个，朱红配。坦白说，如果是朱红配成局的话，那就没有抽梁换柱的可能。为什么？因为洪秀柱的民调，我在节目上一而再再而三的讲，在南部输20%，在北部输10%。好，现在问题来了，一旦朱红配以后，那请问这个20跟10会上升吗？绝对不可能上升的嘛。况且朱立伦已经讲了，你不符合党中央的两岸政策的共识，这就说明了一个事实，朱红配的话，洪秀柱他万一暴走的话，政治的责任是由谁来承担？不是洪秀柱，是朱立伦，所以朱红配不可能。那第二种就是红朱配，就如同第一种。那第三种就是说朱立伦另外找副手，朱立伦另外找副手他必须要是一个中南部的，况且这个中南部的能够影响14席的征召立委，这是令朱立伦最感挫折。为什么非要坚定的抽梁换柱，而国民党高层会有共识？是因为国民党征召了中南部的立委14席，结果一听说我要跟洪秀柱搭配，通通不选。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你来看的话，目前的可能性是应该在林权会召开的过程当中会确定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洪秀柱未来安排的问题，他的出路安排的问题；第二个，关于副手人选的问题，应该会在林权会上确定。那么现在看起来呢，朱立伦参选的可能性是越来越大，但是呢，目前这个新北市长呢，他是肯定是不会辞也不能辞，因为国民党所谓的六都只剩下新北市这一个。但问题是，民进党的新北市议员现在已经开始放话，如果朱立伦敢代职参选，他们就要发动罢免。那么有没有可能罢免得掉？朱立伦会不会把自己的根据地给弄丢了？友华大哥怎么看？如果民进党要发动罢免，
各位要知道，在台湾的罢免程序是非常非常的繁琐，况且要选举人口的一半才能够罢免得掉，所以民进党扬言罢免大概是牵制朱立伦的动作是大于实质的意义啊。朱立伦他代职参选，那过去也有先例，像包含吕秀莲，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朱立伦认为最后一百天，最后一百天他不辞新北市长是刚刚好哈，刚刚好新北市的市议会他质询已经完毕，所以他在最后一百天，就是将近三个月的时间内，对于他来讲他压力已经减轻了，所以呢朱立伦他应该不会辞新北市长，所以我们基于这一些条件你来看的话，朱立伦应该不会把他的根据地给丢掉。那么关于2016选举国民党这一块呢，我们就先讨论到这里，广告之后我们继续这个话题。欢迎回到由拍卖视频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张磊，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关于明年2016的选举，台湾呢将有129万的手头族，也就是20岁到24岁的青年群体，这个群体呢被认为是影响选举结果的关键因素之一。那么这一次换注的风波对于这群手头族的投票倾向会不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教授，换注对他们的影响只是影响的些微的因素之一。为什么呢？对这群手头族来说，你仔细阅读他们的价值观，大概是以自我为中心，比较能够期待如果这些新的领导人能够给我一个更加的出路，两岸之间有更多的和平，不要紧张的关系，不要付出太多，在台湾要买更多的武器，这些钱拿来发展民生发展就业该多好。所以对他们来说，他们比较在乎的是自己发展的前途。好，那我们看一下换注对他的影响怎么样。我刚刚谈到说，其实对这些年轻人来说就是一场游戏一场梦嘛，就像两支棒球队对战，两军对战，对方的投手很强，你现在代打呢，侯秀柱说被教练换下来指定代打朱立伦，手头主要看的是你接下来代打者表现出来的姿态、语言还有他表现的情况跟他们的胃口合不合乎啊，这比较要紧。换朱风波坦白说对他们来讲是国民党内部的朝内风暴，如此而已。感谢两位今天在台北演播室的分析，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还给福州，河南。好的，谢谢台北模式。接下来是。